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，慢慢的、小心谨慎的，台语有真侪款的讲法，会当讲稳稳啊、看看啊、豆豆啊、聊聊啊、慢慢啊，嘛会当讲稳啊是、看看是，看看是就好，唔免赶。啊，你着稳啊是，唔通食紧弄破碗。啊，稳稳啊。石头啊路较歹行，你着稳稳啊行，较袂跌倒。看看啊，三目鱼真够气，爱看看食，较袂见着。豆豆啊，有话豆豆啊讲，唔通较袂着，着大细声。啊，聊聊啊，阮阿母叫我去买土豆油，我先来照恁聊聊啊讲。啊，慢慢啊，煮猪骹着爱慢慢啊煮，慢慢啊控，食起来才会香个 Q。若是要形容一个人慢动手、慢吞吞，会当讲挑花扯手。你是咧挑花扯手心，哪会遐久？今仔日的台语字，稳稳啊、看看啊、豆豆啊、聊聊啊、慢慢啊、挑花扯手，实在真趣味。